各位前人大家好，哦，今麦要来读一个《心经》哈，对，咱《心经》哦，东三藏取经啊，转来翻译的有一本《心经》哈，来要读个啊，台语的啊，不发这般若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发智般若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离空，空不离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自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无明，也无无明心，乃至无老死，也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智也无智，亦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依发智般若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妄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依发智般若蜜多故，彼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发智般若蜜多是大心咒，是大明咒。是无上咒，是无等等咒，令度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发智般若蜜多咒，即说咒我，揭谛揭谛，般若揭谛，般若僧揭谛，菩提萨婆诃。哦，各位真诶，读得好吼，人咧学迄个。咒语的林光明教授吼，伊读出来音是吉地吉地，婆罗吉地，婆罗僧吉地，菩提萨婆吼，迄个翻译的人无同款，用的字无同款，读出来音无同款吼。啊，咱咧东山东取经，当来翻译的这本，咧东条时代读的是台语啊哈，迄阵咧讲话就是像咱今咧讲台语啊。用这个字甲读台语，读叫做吉地吉地婆罗吉地婆罗僧吉地菩提萨婆哦。好，各位亲人大家好哦，今麦来要读《孔子讲的上》这本大本的哦，有《孔子讲的上》这本哈。啊，咱也嘴巴着该食茶个吼，啊，忝咱着该休一下啊，感恩哦。好，各位亲人，大家好，今仔来读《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回迁，领宝坐落灵山地，莲花印证可三心，落在中原三心地，大净寺穿红袍心，现今修完挂圣号，等待时时点神兵。分雷震开无依靠，天下神鬼不安宁。身在人天中华庙，
幽莲性高非常深，莲花老庙随用山，修完天华在高中，南北两极连同时，混元高级在中央，老庙降下方天桥，无应山前对合同，婴儿要向归家去，思念当来天力经。用心思念佛来求，多多金莲去朝圣，设立西来别用主，用于点题化成经，每日至心想思念，三灾不难不来亲，要向成佛勤礼拜，将持聪明智慧心，又听下人何酸话，得酸一骂两无心，又两秒降下真天气，用心持念又心通，我天青道德下世，我方烈仙下天宫，各方神皇来对贺，各树灵动下必清，三观大地如彼处，正罪天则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钦点文部甲地神，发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金领三十六万丈，五百年观音水经，辅助弥勒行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六方尽母为降水，清练弘法天神通，下起坐起廿日月，头顶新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水手，肃清诸恶挂甲兵，大求观音向儿女，花光落地化为尘，四海玲珑来助道，国家祥云去升空，十方天兵护佛家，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道三阳弥勒尊，五方披灵驾下仙，修复南阳归正宗，风来自下真言事，观下众来大藏经，婴儿插入想思念，真是不敢来静心，思念一片心通大，思念两遍得超生，思念三遍心鬼怕，梦两下魔化为尘，修持剑锐顺路径，念起真言归佛名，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叩首。那明白，在吹风来讲啊，来各位今年大家好，今嘛来读《别号经》，天地中浩浩同仙，一格号字专家安，号顺灵星，号顺主，号顺主地必明显，号是人道第一步。孝子下世即为先，自古忠臣得孝子，君选贤臣居孝廉，尽心竭力孝父母，孝道不独讲者清，
孝道贵在心中，吼，孝亲亲戚莫回言，照护人间不息，吼，回心服孝天理还，诸事不顺因不孝，怎知孝人感动天，孝道贵顺无他妙，孝顺不分女强男，福禄皆由孝而至，天降孝子令眼观，人人得可孝父母，孝敬父母如敬天，孝子口内有孝意，孝父面上带孝颜，公婆上边令尽孝，有了孝来有了贤，入得宿命生学孝，三长四德孝在前，孝在两党人亲近，孝在家中带孝欢，孝子逢人就款孝，孝化风俗人品端，生前孝子声极贵，诸侯孝子万古传，处世唯有孝立代，孝人感动地合天，孝经孝文化孝传，孝父孝母孝祖先，父母生子愿为孝，人孝就是好儿男，为人能把父母孝，下辈孝子照样还，公上父母不知孝，不孝受穷莫怨天，孝子面在太和尚，入孝出地自然安，亲在应孝不知孝，亲事知孝又会难，孝在心孝不在貌，孝贵实行不在言，孝子齐家全家乐，孝子治国万民安，五国皇兵皆仁孝，必孝即是太平年，仁孝不在贫和富，身体亲心是孝男，兄弟和睦即为孝，忍用两字把孝传，孝长难处见真孝，孝养满面生亲缘，父母相传正义孝，孝书观看亲影单，赶紧孝来光阴快，亲友我孝寿又偏，生前为孝方为孝，诸侯尽孝多枉然，孝顺全家孝是宝，孝顺温和孝美甘，让哥贵入相知孝，和阿反驳孝亲缘，为人若是不知孝，不如禽兽是可怜。必行万善孝为首，动知孝字是根源，念佛行善也是孝，孝重福力超九天，大哉孝何大哉孝，孝义无穷孝无边，此篇句句不离孝，离孝人伦天道颠，念得十遍千古孝，念得百遍万孝传，千遍万遍常常念，消灾免难必孝天。好，真诶，大家好，食茶食茶啊！哎，欠咱家己歇一下啊，感恩哦。各位青年，大家好！今晚要来读《道之宗旨》，
敬天地，礼神明，爱国忠士，恭敬重礼，孝父母，重师尊，信朋友，和乡邻，解恶扬善，光明五伦法德，遣返五教圣人之恶迹，恪遵守为公常之高礼，悉心德禄，照戒修亲，恢复本性之自然，启发良知良能之至善，纪律立人，纪德达人，满世界为清平，化人心为良善，纪世界为大同。礼分大同篇，大道之行也，天下为公，选贤与能，刚信朽木，故人不独亲其亲，不独子其子，树木有所长，动有所用，幼有所长，悬冠孤独贵职者，皆有所用，男有分，女有归，何安其起地呀？不必壮于己，力安其不出于心呀？不必为己，是故无必而不应，得切乱静而不作，故为好而不避，是为大同。好，各位前人，大家好。今仔来念《太上清净经》，若观法，大道无形，成欲天地；大道无情，运行日月；大道无明，中用万物。我不知其名，中名法道。无德者，有清有毒，有动有静，天清地毒，天动地静，男清女毒，男动女静，当本流物以生万物，清者毒之源，动者静之基，人灵相清净，天地色界归，夫人心好清，以心了治；人心好静，以欲遣治；相灵遣其欲，以心自静；定其心，以神自清。自然六欲不生，三毒消灭，所以不灵者，为心未定，欲未遣也。能遣之者，内观其心，心无其心；外观其形，形无其形；观观其物，物无其物。三者皆无，唯见于空。观空亦空，空无所空；所空即无，不无亦无，不无即无。三人相即，即无所即，欲其能生，欲其不生，即是真性。真相应物，真相必性，相应相应，相清净矣。如此清净，渐入真道，意入真道，名为得道。虽名得道，是无所得，为化众生，名为得道。令我之者，可传圣道。若观法，上师无精，下师好精。上德不德，下德即德，即德之者，不明道德。众生所以不知真道者，唯有妄心，既有妄心，即惊其神，
一经其神，即着万物；一着万物，即生贪求；一生贪求，即是烦恼；烦恼妄想，由苦生心，便遭毒药，流浪生死，常沉苦海，应失真道，真相之道。我者自得，定我道者，常清净矣。好，各位亲人，大家好哈。有当时啊，读过食，有当时啊，读过食吼。读过食就是读到食啥停一下。读过食就是这个人吼，这个人吼，仁者、智者吼、勇者吼。所以吼，有音无不相像吼。好，各位亲人，大家好。今嘛来读《诸子弟家格言》啊。黑明即起，洒扫净土，要瑞月精洁，气氛变色，观色门户，必亲自检点，一浊一患，东西来处分明，观息观理，应念物力为根，以理物以求妙。古人确是骨者，自方必须俭用，宴客切勿留恋。必有即二节，满腹性金玉，饮食欲如精，凡所如珍馐，勿饮花恶，勿补良田，三果六宝，十阴德之梅。秘密切条，非规榜之学，当服勿用准备，切切切忌严重，作庄随愿，这事不可不行，子孙随无，经书不可不通，其心勿其欠薄，教主要有义方，莫贪意外之财。我饮过量之酒，以偏巧莫益，无渐半离，偏强靠亲离，自家运顺，切薄成家，利无求享，论上乖顺，立见消亡。兄弟俗弟，十分多润干，总有累月以发俗俗言，敬父言，怀骨肉，岂是丈夫？丈夫在，不父母，不成人子，嫁女得家世，无所重聘，娶妻求俗女。木家户念，见富贵而生俭用者，最可耻；有贫穷而作骄傲者，见木心，以家界正常，常则常用。处世界多言，言多必信，不是势力而令逼国官，无贪口腹。而自杀生擒，乖僻自私，悔恶必得，悔悔自甘，家道难成。压力恶少，就必受其累，骨质老成，急切可相依，倾听发言。安知非人之亲属，当忍耐三思，因事相争，言知非我之不是，事平心暗想，是非无量，受因莫忘，凡事当留意地，得理不宜再恶，人有喜庆，不可生妒忌心。
人有何患，不可生喜用心。人善恶人见，不是真善。恶向人低，便是大恶。见色而起用心，何在邪路？日晚日用暗箭，何言诸孙？家门何孙？虽用孙不给，也有一宽。不可扎完，竟浪荡不已。祖弟记录，佛书记载圣贤，为官心存君国，修分安民，顺时听天。为人若处，诸何经验？诸辟罗书，诸诸地家经验中。哦，各位亲人，大家好啊！迄读册音甲讲话无共款，兄弟兄弟讲读做听地啊，听地啊，哈！啊，听讲读做听啊，哈，听。所以吼、哦，这音话读了无共款嘞，家己知影了。哦，各位亲人，大家好，食茶个啊，食茶歇歇一下啊。啊，即摆要读个三字经，三字经较长哦。哦，三字经较长啊。占了解了一下啊。三字经哦，较长啊，爱念较久啊。这三字经哦，哈，若要学会当看啦哈。好，各位亲人，大家好啊。今仔要学三字经哦，哈。哦。哦，九十外岁啊，真贤，帮山主啊，做土肥，佮甲大家准备啊，只芳讲讲啊，讲讲芳吼，家己哦，啉哦，袂拄久个，精神好个安尼。哦，大家咱先啊，用心咧读经吼、哦。好，咱即摆要来学三字经咧吼、哦。啊，咱读个时阵爱读个三字经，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色相远，故不教；性乃迁，教之道，贵以专。性明了，得人处；入不合，断其途。道厌山，有异风；教五子，名故扬。用不教，徒之过。教不严，疏之道；自不学，非所宜；幼不学，懦何为？欲不作，不生气；人不学，不知己。为人子，从小习；亲师友，习礼仪。中秋零，零温馨；孝以亲。多动机，杨树水，林永雷，第一条，李先弟，修好地，处建门，地摸索，色摸门，一二十，十二百，百二千，千二万，三载教，天地人。三公者，日月星；三公者，君臣义，父子亲，夫妇顺。发春夏，发秋冬，处暑时，温不强；发南北，发西东，处暑风，应和中；发水火，木金土，
此五行本乎土，十干者甲子贵，十二基子子亥，发风道，日所点，发赤道，当中权，赤道下，温暖极，五中华，在东国，发江河，发淮泽，出四毒，注水之气，发大华，相应行，出五岳，三之名，发四龙，发公相，出四民，国之良，发仁义，礼智信，出五常，贵阳文，地所生，有草木，出地物，现水陆，有虫鱼，有鸟兽，出动物，灵飞走，得灵宿，灭宿疾，出六国，人所失，马悠扬，皆欠死，出六曲，人所思，发之难，发爱哭，爱恶欲，七情苦，清赤红，急迫迫，出五色，木所色，酸苦甘，涕心寒，出五味，苦所寒，煎焦香，急生锈，出五臭，鼻所臭，头苦急，木色金。思无著，乃发音，发平常，发气有，出四心，二条血，各精作，夫二心，心二主，主二孙，主子孙，至贤亲，乃修作，人之伦，夫主因。夫妇常，兵则友，弟则恭，兄友俗，友以平，君则敬，臣则忠，处十义，人所同，当顺事，不违背，斩自摧，盖小公，治书满，五福将，礼乐家。欲思索，故六艺，今不苦，为思学，人强尊，气色义，刚说文，有古文，大小段，礼初记，不可乱，欲讲学，苦其烦，但若算，令知缘，缘分忘。诸讲究，上分果，明故道，有因学者，必有初。相学中，知四书，《论语》者，二十篇。君弟子，记善言。明子者，七篇止。讲道德，说仁义，作中庸。乃空气，中不偏，阳不逆，足大学，乃静止，自修者，治病治，四书上，孝敬通，如六经，四科通，四书易，礼春秋，学六经，通江桥，有连山，有归藏。有九亿，三亿上，有点无，有粪壳，有舍命，数之恶，五九公，足九礼，度六官，尊地体，大小大，数礼器，出圣言，礼乐地，发国风。怀雅上，何树西，东风影，
四季芒，春秋作，夫不变，必善恶。三团结，有公羊，有德事，有国强。经济明，风托住，夺之尧，必其书。我主者，有顺阳，文章主，及诺中，应主通，学主书，可舍弃。地将士，自希农，至荒地，何三皇，以上士，上有五，何二地，将一顺，行姓氏，下有五，上有通，赵文武，清三王，下团主，加下团，连下，出别寨，天下下。风范下，国何相？六必在，至朝亡。朝武王，是杜朝。不必在，最将就。朝朝敌当，王公对，兴干戈，上有谁？是春秋，将建国。我八雄，七雄春。明真是世间病，患二世，好汉清，故作兴，汉业建，治孝平，王莽篡，共武兴，威东汉，数百年，将伊献，魏相我，秦汉兵，何三国，七两尽。宋者计，鸟点成，为南条，多金陵，不愿为，云东西，乌文州，以歌者，大治水，七土户，不再还，七通俗，同歌作，起义书。杜遂乱，通国义，二十团，三壁战，鸟灭之，国内界，鸟东晋，击汉昭，秦五代，盖幽游，染宋兴，受赵县，十八团，三北郡，鸟以金，盖清帝。阮灭金，夺宋氏，以杜国，朝天泰，九十年，国中会，大作兴，国大明，何鸿武，多金陵，大兴祖，前前念经，十六世，至壮金，宽严肃，巧如林，李创春。新气氛，清世祖，迎景明，静树风，刻大定，有空涌，立天家，民安富，地节宽，道含干，变乱气，四应化，妖道辟，同公和，传统玉，团九地，万清。灭极明兴，开帝制，立宪法，建民国，古今书，传在诸，在地乱，地兴衰，树随还，福标处，诸其一，汉书二，有汉三，国之数，严正经，参通感。学书者，可善乐，通古今，欲亲睦，巧而详，深而微，表而疏，色而疏，色中年，书行托，古圣贤，上亲学，道中明，学老伦，笔记书，学请勤，
体无边，正得感，地无私，听地灭，求天良，水气过，必不够，自勤苦。如龙吟，如映算，家虽贫，客不转，如负心，如挂甲，心虽劳，犹可得。所罗转，以食气，知法门，托书籍，必记录，犹悔迟，逆消生。以祖书玉鸟和八十二对大殿归德书必记行永清逆消星以立志行八岁灵英师必七岁灵护吉必应我年轻吉逆有合东好吉化文基应变勤，家道温应应勤，密鲁主请同力，逆男主当主敬，当留案当七岁，居心堂作静如，必随有新衣书，逆有合面日地。有为者亦欲施，见修养皆殊胜，故不怕犯为人。谈吐施通量力，人不怕不如物。有二学，重二行，上帝君，下德民，用明星。天父庙，公以前，如以后，人为主，金满盈，我教主，为一经，天有功，义无益，盖自在，义愿力，三如经中。好，各位青年，大家好吼，咱今仔日诚心诚意吼，咱来遮读经啊，读真久啊咧吼，啊咱咧有一点点啊功德吼，啊功德啊来回向吼。各位青年，咱读经吼，诚心诚意安尼，吼啊一点点啊功德吼，功德啊要来回向啊，来回向咱的吼七世父母啊。咱诚心诚意读经的功德回向咱的吼凡亲祭祖哈，啊，或诚心诚意读经的功德回向咱的七世父母、七世师长，吼啊，回向凡亲祭祖哈，啊，搁爱搁回向咱吼在座吼啊，大家真人，大家本人啊，啊，功德啊回向真人吼，大家本人啊，啊，功德啊回向咱的。吼、哦，参加读经吼，啊，真缘，大家每一个本人啊，吼啊，大家啊，身体健康吼，拢会当来读经吼，啊，功德回向安尼，感觉大家足欢喜的吼，代代欢喜吼，啊，然后病苦会减轻，病苦会减轻吼，啊，心情平静，心无贪恋，意无颠倒，如入禅定，足感恩的吼。吼、啊，心情平静，无烦无恼，安尼上介好，安尼感恩哦。是，哦，安内要休困休一下啊，哎呦，我食茶，安后要搁学千字文的，较时嘛当搁讲，哦，感恩啊，谢谢，哦。